我陈君愿娶徐敏作为我的妻子。我徐敏愿嫁陈君做我的丈夫。我们承诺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共同肩负起婚姻赋予我们的责任与义务。我将对你忠诚爱护，我将尊敬你，相信你，帮助你，照顾你，保护你，和你共同经营属于我们的家庭。今后无论健康还是疾病，我们都将风雨同舟，患难与共。对不起，老张，我吓死了。